咁多優點，佢之前16000多，點解係賣得嗰兩間呢？裕泰興集團發展嘅土瓜灣城煙市就劈價咗10%，劈價由16000多減到去15000多，這個價錢你覺得賣唔賣得出去？地段配套幾好嘅，由地鐵站行過去大概5分鐘左右，街市有商場，基本上食嘢買嘢都好方便，小朋友都幾適合，30歲有冇？在户型来讲，咁全部都是名次有窗的，字字正正。咁多优点，佢之前16000多，点解系卖得嗰两间呢？就讲下佢嘅缺点，主要就因为佢起出嚟嘅楼咧，手工真系好差。我之前拍过一个现楼片，景观户型 OK， 但系用料差少少。总体睇过，俾我感觉就系同公屋或者系居屋嘅质素冇乜出入。我宁愿个发展商减多3000元一尺，无稀咁样卖俾我，我揾师傅去铺装佢，我会锯啲。但系佢以咁嘅质素，有家私咁卖，我又要拆咗，拆完之后又要自己翻执，其实我仲痛苦咗。景观上系楼层矮少少，真系望楼。第三个坏处，盘嘅户型就计得唔好嘅，例如佢露台咧，行出露台会有一种惊嘅感觉。如果你买矮少少嘅，感受会好少少。有两条通道楼梯啦，咁系一个交叉嘅设计。这个设计喺今时今日真系好少见嘅，但对啲用家嚟讲，你当走火通道系一个储物间咁样塞晒啲嘢，又唔系好，因为违反咗个消防条例。但系你唔将佢摆嘢咧，纯粹当开门闩门，变相有一部分空间系浪费咗作为一个走火通道。大廈户型是这样设计，又不可以说它不合理，又不可以说它合理，在畫質上真的需要进步的。那它的卖法都很简单，以这个价钱当一个二手楼去买，买它 location 和效果，是看楼看完之后，你以交吉的情况，你见到的就发展商卖到的屋企喜欢这个地方，又觉得它价钱真的很抵，那就买。那在市场上还有什么楼盘可以跟它比呢？大型屋苑例如长隆湾、澳云峰，其实它现在的尺价卖大概14000多去到18000多。2004年和2006年的楼有配套，都是近地铁站，即是对比起来讲，优点就真的比城轩好很多。除了买它的楼龄之外，我真的想不到城轩有什么吸引我去买。当然它劈到去15000元尺价，这个是一个诱因，选择去考虑去买，但是都未刺激到我特别想买，因为市场上的对比真的很大。劈租那边如果这一区去租呢，大概是40元去到45元的尺寸。两房买下来你出租大概18000元，三房买下来你出租28000左右，叫做不过不失，同二手楼差不多。佢喺定位上係有少錯嘅，佢應該學一學雲咯，唔係啲500多尺兩房或者700多尺三房，將個單位間成一房一房咁樣去賣咧，咁係易賣好多，而且係賣得更加值錢。類似啟岸嗰種形式去賣咧，就有一個比較大嘅優勝之處。最重要，佢如果學埋雲安咁嘅手工或者咁嘅交樓質素咧，是会令到人哋眼前一亮，但是佢而家出嚟嘅效果反而是一个劣势。最主要佢俾人去到睇完嘅感受唔係好理想，作为一个全新楼嚟讲，佢冇俾人眼前一亮嘅感觉，所以佢係有少少唔上唔落嘅半天吊，所以佢卖得差係有原因嘅。总括而言啦，成天个地点係 OK 嘅，楼龄係 OK 嘅，只不过佢手工交出嚟同我哋预想嘅一手楼係有一个好大嘅落差，只不过佢作为一个全新盘大户型嘅减价货少有，咁佢喺市场上有 noise， 但有 noise 唔代表有成交。我反而会俾个发展商嘅建议，就佢可以学一学龙壁咁整一个叫做家私套餐，或者将个装修公司介绍俾啲买咗楼嘅客人，用一个折扣价去装修。咁呢个反而系一个补镬位，又系一个成本，就睇下发展商愿唔愿意。如果发展商愿意嘅话，成栋嘢一次过执收，或者成栋嘢自己攞嚟出租，会划算少少。当然佢唔想卖嘅原因就想套现啦。如果有兴趣睇翻个城轩嘅示范单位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条片啦。咁我就唔喺度讲咁多。咁你哋可以谂一谂，15000土瓜湾城轩34间屋，全新楼，手工就比较参差。呢种楼盘，你觉得入唔入得过？留言话我知。我系卢易小王，我哋下期见。